劳逸和爱你一万年。互唱互随，万年富贵，早日成功。百年老和爱你一万年。秋季挂一卡，明年一定做阿爸。过关了，新娘来看一下，不要忘记哦。确定了，确定了，确定了。哎，你不要忘了。啊，老婆是对的，对的。好，两个。好了，那招你成了。姐姐刚飞了。好，我写放弃好了。太难了啦。啊，那个和僵尸有个优惠。你好好想。啊，我知道，我知道那个什么。我看为什么是我写？你在哪里买的？对，我有答对题。少一点，家事我全包，绝不让老婆累着。血拼全程陪，账单请让我来缴。今天都算了，今天都算了。啊，换成换成。完美老公保证卡，从现在起我只疼爱你一个。我将永远守信今天许下的承诺，爱你直到永远。OK 哈 ，OK OK。我会永远爱你，守护你，照顾你的。好。吉日良时来娶亲，拜别父母养育恩，感谢父母养育之恩。这还是一个新的家庭。爸爸当然是很不舍，但是还是要放手啊。那么全权宝贝女儿交给你啊，我希望你们两个白头偕老，要互相扶持，互相容忍啊，永远都过着快乐的日子。以后我就会照顾她，爱护她，那我就会让她幸福快乐。我永远都是你们的女儿，嫁人也是你们的女儿。现在你们的责任更重了，另一个新的旅程，建立一个新的家庭。好了，宝贝女儿都交给你了。好，
样子。这个老公，哎，平平安安啊，啊，这个小姑，婚姻顺利，快乐，谢谢。嗯、祝福你一切都顺利。健全，恭喜你结婚啊，新婚快乐。健全，你要对我妹好一点。然后祝福你们早生贵子。杰一凡，陈健全，希望你们可以跟我姐一样，就是都不吵架，相亲相爱。祝陈健全跟我姐，然后早生贵子，永远爱和一辈子。啊，要过得幸福快乐哦。祝弟弟跟弟妹新婚快乐。好的，开心。祝我两个立鹏跟健全，他们两个百年好合，永远快快乐乐过日。宝贝女儿，宝贝女婿，哎，两个相知相惜要相爱，永远的幸福美满。祝你百年好合，要幸福哦。健全，还有一凡结婚大喜之日，恭喜你们。在结婚之后，起起落落的过程当中，有什么快乐、幸福，那一起分享。那当然有困难的时候，那我们就要停下脚步来，然后想一下，不要将这个冲突或者说困难扩大。用这样的一个祝福在人生的一个道路上，很平安顺利的过这一生。